你好，我是千云。今天要说的书非常适合亲子共读，那是一本流传百年的经典儿童文学《柳林风声》。《柳林风声》首次在1908年于英国出版，那是苏格兰作家肯尼斯·格拉罕的著作。《柳林风声》是一个关于4只小动物在河岸、在森林、在田野所发生的惊险故事。就像人一样，这4只小动物都存在着各自鲜明的人格特质。这本书的推荐序里有这么一段话：你的身边也有老獾、河鼠、鼹鼠、蛤蟆这4个角色吗？或者你的内心里就住着这4个动物，当他们之间意见不合、互有拉扯时，他们会如何对话呢？他们是互相攻击、遗弃彼此，还是不断沟通、寻求共识？今天就以这4只小动物鲜明的特点，来与你诉说这个经典的英国文学故事。一起来看看你的内心是否也存在着这些特质吧。春天来了，即使鼹鼠长期住在不见天日的地底，也能感受到小屋上方的土地正在慢慢苏醒。地底生活确实给鼹鼠带来了极大的安全与稳定，外头世界的纷扰似乎都与它无关。但鼹鼠对这样单调乏味的生活感到厌烦，有个念头总在蠢蠢欲动，他想要到外头看看，想看看春天是如何唤醒大地。于是在这个春天，胆小的鼹鼠终于破土而出，开始了未知的旅途。而在这场旅途上，鼹鼠第一个认识的新朋友就是河鼠。河鼠个性直爽大方，他会带着鼹鼠一起划船，会提醒他野外森林的危险，会介绍自己的朋友水獭、蛤蟆、老獾给鼹鼠认识。河鼠生活在河岸，他最喜欢做的事就是悠闲的游船，顺着河水的流动随意漂流。当他知道鼹鼠从来都没坐过船，不禁叫道：什么？你以前从来都没坐过船？那你平常都在忙什么呢？相信我，世界上再也没有比游船河更美妙的事。任由河水带着我们四处漂流，如此悠哉地度过一天，这才叫做生活。对河鼠来说，悠闲的生活才是真正的生活。记得有句话曾经很流行：生活不只是眼前的苟且，还有诗与远方。诗与远方象征的是一种理想生活，那么苟且又代表什么呢？有位作家半山在他的书生活无法逃避，但你可以选择里就解释了他对苟且的看法。他说苟且指的不是很忙，就是很闲。无论是很忙还是很闲，如果没有感受到生命体验，或是没有在生命的体验之中感受到美好，就是苟且。有时我们确实会忙到不知道自己到底是为何而忙，时间都被那些杂事琐事给填满。有时我们也很闲，不知道自己到底做了些什么，只是盯着手机漫无目的的刷了一遍又一遍，或是在购物商场百无聊赖的流连了一整天，日子便就这样一天天的过去了。越来越以为人生就2件事，一件是拿事把时间填满，另一件是拿美好的感觉把心填满。前者为忙碌，后者即为清闲。闲若是天，忙就是地，人站在天地之间。鼹鼠天性胆小谨慎，墨守成规，害怕踏出地底之外的世界，但同时又无比向往诗与远方。在走出地底之前，鼹鼠认为自己总是看上去很忙碌，但偏偏忙的都是那些徒劳无功的活。于是他对这样的生活充满了绝望，也常常羡慕别人的生活。而河鼠的闲又是属于另一种生活状态，它悠游自在地欣赏着水上的涟漪、波光、阳光，想把这种美好的感觉把心填满。但每到夏季，河鼠看见迁徙到南方的动物们时，内心又会感到一股落寞。它一生都在这条大河里生活，不曾离去。燕子向他诉说着南方的美好，一只旅行中的老鼠也告诉他南方风景如画。旅途上的每段经历，每个景色，每幅画面，都能拼凑出一场华丽的精神之旅。听着旅鼠眉飞色舞地诉说着奇冒险故事，河鼠不禁怅然若失。河鼠的生活态度
与其说是乐观，不如说是乐天。在《案件一郎的阿德勒教你面对人生困境》一书里就提到，乐观与乐天最大的差别就是乐观的人会积极的做好自己该做的部分，而乐天的人什么都没做，只相信船到桥头自然直。其实过于的忙或过度的闲，会不会都不是属于一种积极的人生态度呢？我们都渴望去过自己向往的生活，但一方面又害怕失去生活的安定以及所要付出的代价。同时我们的内心又有一份憧憬，希望可以不受任何现实因素捆绑，过上那种真正悠闲自在的生活。各种想法在现实与理想之间不断来回拉扯，这是否就象征着现代人内心的挣扎呢？也许生活最好的样子，就如作家半山所形容的，适当的忙，适当的闲，不忙也不闲，才是生活最好的样子吧。在与河鼠一起生活的期间，鼹鼠原本拘谨的个性也慢慢变得放松了。他第一次学会了游泳，学会划船，第一次亲近大自然，甚至越来越能发现生活中的美。在一片寂静无声里，鼹鼠听到了一把声音。有人在说话吗？但我好像什么都没听到，除了芦苇、灯芯草和来自柳林中的风声。柳林中的风声就是鼹鼠内心的声音吧？那是只有在最寂静的时候才会听到的声音，是来自内心真切的指引。蛤蟆先生是河鼠的朋友，是高贵典雅的蛤蟆庄园的主人，也是个不折不扣的富二代。父亲所留下的庞大遗产，让蛤蟆先生得以天天都过着挥金如土的日子。蛤蟆先生天性善良，对朋友热情友善，但最大的缺点就是虚荣浮夸，爱面子爱吹牛，而且喜新厌旧。第一次与鼹鼠见面，蛤蟆先生便炫耀起自己那辆崭新耀眼的篷车，并建议与鼹鼠、河鼠一起来个长途旅行。但这场旅行就在第二天便宣告结束。蛤蟆先生的篷车在路上被一辆飞驰而过的高级轿车给逼到了路旁，落入了水沟。但蛤蟆先生丝毫不在意，那辆高级轿车飞奔而过的身影已经深深地吸引了他。他想，要是自己能开着这辆豪华汽车飞奔在路上，该有多神奇啊！这个念头改写了蛤蟆先生往后的故事。蛤蟆先生真的是一个爱炫耀的家伙，但想一想，我们是不是也有爱面子、爱炫耀的一面呢？就像小时候班上有同学买了最新款的铅笔盒，他会神气地带到班上来，得意地向各位同学炫耀铅笔盒的各种新机关，引来同学的阵阵惊呼，享受着大家羡慕的眼神。只是在时间的淬炼下，有的成年人的这一面慢慢被人情世故给磨平，或是受到了一些教训，因此学会了在人前还是低调一点，这样才不会引来他人的嫉妒，为往后种下不必要的祸根。蛤蟆先生正是这种爱四处招摇、四处显摆的个性，才导致后来他的蛤蟆庄园被黄鼠狼给盯上。鼹鼠一直都很想见老獾一面，老獾行踪神秘，独来独往，住在野森林的中央。鼹鼠几次向河鼠恳求见面机会，但河鼠只是说，等待时机成熟或者缘分到了，到时你们就算不想见到对方，都还逃不掉呢。所以你就稍安勿躁，静待它出现吧。很快的，冬季来了，河鼠开始早睡晚起，鼹鼠没忍住好奇心，独自走入野森林，结果困在林中，找不着回去的路。幸运的是，河鼠很快发现失踪的鼹鼠，跟着脚印找到了躲在洞里的鼹鼠。但不幸的是，河鼠与鼹鼠都在雪地上迷路了。危急时刻，他们找到了老獾的住处，于是他们借住了一晚，才顺利逃过一劫。这也是鼹鼠第一次与老獾相遇的过程。老獾仿佛就是我们内在智慧的存在，从人生的苦难与挫折里所开启的星星光明。同时，他也是一个富有正义感、愿意包容后辈的长者。老獾与鼹鼠都一样住在地底，对老獾而言，
地底的家踏实自在。我们在地面上走走逛逛虽然是很不错，但最终还是要回到地底来，这是我对家的观念。老獾的这番话令鼹鼠开始想念起自己的家了。他也认知到无论在外流浪了多久，都没自己的家来的舒适自在。也是这次的森林冒险记让鼹鼠真正的明白了家的意义。于是在耶诞夜那日，鼹鼠回到了久违的家。尽管他的家狭小又平凡简朴，对自己来说却很重要。他又想起之前离家的全新生活，他不会放弃继续探索新的事物，但也绝不忘记自己的家，因为这是出发的起点，也是返回的终点。万事万物有始有终，生活是如此的踏实。老獾是蛤蟆先生父亲的老朋友，他对蛤蟆先生那糜烂堕落的生活略知一二。他要代替自己死去的老朋友，给这只挥霍无度、虚荣又自负的蛤蟆一个教训。于是老獾、鼹鼠及河鼠来到了蛤蟆庄园，先是将蛤蟆先生那一身浮夸的行头扯下，拉入屋内开始训话。很喜欢书中这段形容，蛤蟆先生将自由当成是无法无天，将方便当成了随便，却忘了凡事都有个限度，过度的放纵便是一切不幸的开始。但蛤蟆先生并没有将老獾的训话给听进去，反而趁老獾与鼹鼠不在的时候，狡猾地支开了河鼠，悄悄地从蛤蟆庄园偷溜了出去。他来到了街上，再一次碰见了当初那辆风驰电掣的高级轿车，就停在路边。蛤蟆先生见四下无人，于是动了歪脑筋，居然跳上这辆车，将车给开走了。后果可想而知，蛤蟆先生因偷窃与危险驾驶被关入大牢里。这是蛤蟆先生最低潮的至暗时期。就在他以为自己这位高贵的庄园主人即将被世人给遗忘，他幸运地在狱中结识了一位女孩，并在对方的帮助下，蛤蟆先生伪装成帮人洗衣的大妈，逃出了监狱。逃亡路上，蛤蟆先生先是坐上了火车，在火车司机的帮助下，他再次顺利地逃过了警方的逮捕。2次躲过逮捕，蛤蟆先生开始得意了起来，将自己当成了盖世英雄。他甚至偷走了一位妇人的马，将马卖给了一位吉普赛人，换取一顿饱餐与金钱。之后又再次拦车，一路狂飙，车子失控后跌入河里。此时已经头昏脑胀的蛤蟆先生，于模模糊糊间，居然看见了久违的好友河鼠。在河鼠的细心款待下，气色恢复以往的容光焕发。正当他得意万分地向河鼠诉说自己伟大的冒险时，河鼠终于告诉他一个晴天霹雳的消息。原来蛤蟆先生入狱后，蛤蟆庄园被黄鼠狼给闯入，霸占了整个庄园。蛤蟆先生这才意识到自己不受控的行为还搞砸了一切。就在老獾、鼹鼠与河鼠的帮助下，蛤蟆先生最终夺回了他的庄园，也给路上帮助过他的人送礼致谢，对那些被他伤害过的人送礼赔罪。经历了这场劫难后，蛤蟆先生慢慢在改变，他得慢慢学着与自己的欲望交战。毕竟有句老话是，学坏只要3天，学好可要几年呐。但蛤蟆先生有3个真心为他好的朋友，他们会鼓励他，会督促他，会陪伴他走过这条路。更重要的是，蛤蟆先生必须领悟到，及时行乐并无不妥，但必须清楚每次依赖外在刺激所带来的感受，这种快乐也不过是感官所带来的短暂的快乐而已。这种快乐会因为外在条件的聚合而升起，也会因为外在条件的消失而消逝。真正的快乐并非来自外在物质的多样性，而是一个人的精神世界能够体验到多少的富足。就一如古希腊哲学家苏格拉底有句名言，未经审视的人生不值得过。你或许听过这本热门畅销书《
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这本书我也曾经推荐过，但柳林风声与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基本上没有太多的关联。这一本是儿童文学故事，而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只是心理咨询的入门书而已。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的作者罗伯特只是借用了柳林风声这个家喻户晓的童话故事，运用里头一些主要人物来解释心理学概念。当然这也是一本非常有趣的书，我会把影片链接放到最后，看完这支影片后你可以继续去看那部说书影片。最后想与你说说柳林风声的作家肯尼斯·葛拉汉的生活背景。这位作家白天是英格兰银行一位普通的秘书，生活呆板无趣。可是到了夜晚，他却用文字打开了另一个世界的大门，那是他丰富的写作生涯。这位作家的童年生活并不顺遂，在他5岁时，母亲便因病离世，父亲因此染上酗酒恶习，于是他与手足只好投靠祖母，搬到了英格兰位于泰晤士河畔的田园乡下生活念书。当时他念完高中后想上大学，可是家里没有钱让他继续深造，于是他只好随着亲戚的安排到英格兰一家银行工作，就这样一份工作做到了退休。但是这位作家并没有放弃他热爱的写作，也因此柳林间的风声吹醒了他有趣的灵魂。他与河岸边的朋友鼹鼠、河鼠、蛤蟆、老獾一同构建了这个流传100年的经典儿童文学故事。这位作家正是给我们展示了每个人的内心世界并不取决于生活外壳的那副模样。你也许每天都在做着自己不满意的工作，但这不足以阻碍我们去追寻内心的那份富足。我什么也没听到，除了芦苇、灯芯草和柳林中的风声。今天的说书就到这里，希望你会喜欢，我们下次见，拜拜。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请帮我点个赞并订阅这个频道哦，谢谢。